家好，歡迎回到我們的頻道，我是咖啡豆兒。今天我們想聊聊相關機構對於在澳洲退休養老需要準備多少錢給出的一個最新標準。先說個題外話，前2天發生在悉尼邦迪海灘的悲劇又出現了一些新的信息。根據一名被媒體採訪的男子的說法，2個槍手裡年長的那一個是他的印度同事，一直持有居民簽證，而年輕的槍手是印度和意大利的混血，是出生在澳洲的公民。另一方面，網上開始給那位英勇夺槍的白衣男子發起了募捐，金額已經超過了100萬。還有一位住在悉尼的巴基斯坦男子，由於和槍手同名而被錯認，他在社交媒體上的照片被人四處散布，收到了許多恐嚇信息，嚇得不輕，連夜發表聲明澄清身份。言歸正傳，根據澳洲退休金行業協會 ASFA 公布的最新退休生活標準，一對擁有無貸款自住房的退休夫妻，如果想過上所謂的舒適生活，每年的預算需求已經來到了7.65萬澳元，而單身人士想達到同等的舒適生活水平，則需要5.42萬澳元。這已經是有統計以來的最高水平，同時也是過去多年累積的生活成本壓力在退休人群身上的最直接體現。當這組數據被公布後，很多人第一反應是震驚。一直以來，人們都知道澳洲的生活不便宜，但沒想到退休生活的成本已經來到了比想象中更加驚人的程度。而且這些數字並不是多年緩慢累積的結果，而是過去幾年生活成本暴漲的直接結果。退休生活成本在過去1年中上漲了 3.5% 到 3.6%， 高於官方公布的通脹水平。換句話說，退休族群所感受到的物價變化，明顯比整體社會平均水平更高。原因也並不難理解，退休之後，人們的消費結構發生了巨大的变化。他們不再像年輕的時候那樣把錢花在外出娛樂、購物、旅行、升級電子產品或追求各種體驗。養老階段的消費更多集中在那些不可避免的、沒有選擇餘地的項目上，比如電費、燃氣費、水費、房屋維護費、市政費、醫療開支、各種保險費、基礎交通以及日常的飲食開支。而恰恰是這些基本支出，在過去3到5年間漲幅最為驚人。以電力為例，去年電價平均上漲接近 9%， 地方政府收費包括市政費、垃圾處理費和基礎設施費等，上漲超過了 6%， 連最基本的食物，例如水果、蔬菜、肉類、乳製品，漲幅都達到了2位數以上的百分點。而許多退休者因為身體狀況需要特殊飲食，更加無法通過選擇平價產品來降低成本。看醫生、買藥、做檢查，這些年輕時可以被視為偶爾性的支出，如今卻變成了常態。而當退休生活的成本上漲比通脹還快的時候，退休人士就會陷入一種長期的難以逆轉的壓力之中。許多退休人士已經開始主動削減支出，不是因為變得節儉，而是不得不這樣做。他們減少節日禮物的購買次數，減少旅行的頻率，減少與朋友聚會的開支，甚至在水電的使用上都更加節省。有些人還會控制自己看病的次數，能拖就拖，因為擔心高額的醫療賬單。這樣的生活方式對退休人士來說，其實是一種無形的心理負擔。然而，上述這些情況仍然是以擁有無貸款的自住房為前提的。只要擁有自己的房子，哪怕沒有高收入，哪怕退休金餘額有限，哪怕養老金跟不上通脹的漲幅，也能勉強維持生活。因為至少不用付房租，不會被迫搬家。
也不必擔心隨着租金上漲而被離開住了幾十年的社區。然而，對於那些在退休階段仍然需要租房的人來說，情況就完全不同了。根據一項最新研究報告，一位單身退休人士如果在退休後繼續租房，那麼為了達到和有自住房的退休人士一樣的生活品質，他需要準備65.9萬澳元的退休金。注意，這裡說的是退休金 Super， 是在政府發放的養老金之外還需要準備的。而如果這位單身退休人士有自住房，需要的金額就會大幅度下降，只需要準備32.2萬澳元，這幾乎是翻倍的差距。而對於夫妻來說，租房的夫妻需要大約78.6万澳元來維持體面的退休生活，而有自住房的夫妻只需要大約43.2万澳元。在澳洲，租房者要想過上與房主同樣的生活水平，所需要的金額是房主的 1.5 到3倍。這背後有一條非常現實的規律，那就是租房本身就是一個高度不穩定、持續消耗性的狀態。房租不會隨着退休人士的年齡減少，相反，房東可以時不時提高租金。根據過去幾年的租金數据，澳洲一居室的租金平均接近每周470澳元，在悉尼更是高達560澳元。如果一位退休租房人士每周需要支付這麼高的租金，那麼退休金會被快速消耗掉。與此同時，租房補貼的額度遠遠跟不上真實的租金水平。單身退休人士最高只能拿到每2周215澳元，而夫妻合計每2周203澳元。在今天的租金環境下，這樣的補貼基本無法形成真正有效的緩衝。數據顯示，即便領取了補貼，仍有超過1/3的退休租房人士處於租金壓力狀態，也就是房租佔收入超過了1/3。過去10年，澳洲退休租房人士的數量增長了70%以上。這意味着越來越多的澳洲人將帶着不穩定的住房狀態進入退休階段。而在澳洲這樣住房成本極高的國家，租房進入退休幾乎等於把人生最脆弱的階段交給市場波動。這也是為什麼越來越多專家開始發出警告：澳洲正在走向一個退休雙軌社會。擁有房產的人可以過上相对穩定的退休生活，而沒有房產的人則可能在晚年陷入經濟脆弱、隨時被市場拋棄的狀態。而如果再把視角放回到退休金本身，許多人會問：既然退休成本這麼高，那澳洲人實際擁有多少退休金呢？夠不夠用呢？目前，澳洲成年人口平均退休金餘額大約是17.28萬澳元，但這是包含了年輕人退休金的平均數，並不能真實反映临近退休人士的情況。如果只看65至69歲的人群，他們的平均退休金餘額是42萬澳元。乍一看似乎還不錯，但如果把這個數字與租房退休人士所需要的65.9萬和78.6萬澳元相比，就會發現中間的缺口有多巨大。而且這個問題還不僅僅是家庭資產的問題，它實際上關聯着整個澳洲退休體系的結構和邏輯。澳洲的退休體系屬於3支柱模式，由政府發放的養老金、雇主強制的繳納退休金和個人儲蓄3方支撐。這套系統在過去幾十年有效運作，的確也讓許多澳洲人在退休之後活得比其他國家更有保障。然而，隨着物價上漲、房價飆升、人口老齡化和醫療支出上漲，這套體系面對的壓力比澳洲歷史上任何時期都更大。政府養老金作為基礎安全網，
支付能力和調整幅度都受到財政壓力影響。養老金的發放金額會隨着資產測試和收入測試變化。也就是說，如果退休金稍微多一點，拿到的養老金可能就會減少；而如果退休金不夠，養老金也無法完全覆蓋真實開支。對於租房者來說尤其如此，因為養老金沒有把租金的真實水平納入系統性考量，導致租房者在制度中處於明顯劣勢。隨着退休金繳費比例在未來提升至12%，年輕一代理論上會比上一代擁有更多退休儲蓄。然而，這並不意味着年輕一代會比上一代更輕鬆，因為年輕一代面對的住房成本更高，醫療開支可能上漲得更快，而工作的穩定性正在下降。從平均房價與收入比來看，年輕一代在退休前成為房主的難度遠高於上一代人。這也意味着未來澳洲可能會出現更多退休租房者，而他們將面臨比今天更嚴峻的境況。整個體系中最脆弱的一群人，將會是那些沒有自住房、沒有足夠的退休金、醫療需求不斷上升，同時又沒有穩定家庭支持的人。他們將承擔最大的風險，而這個風險將直接影響整個澳洲社會結構的穩定性。如果不從制度層面介入，租房補貼無法覆蓋租金的持續上漲，公共住房供應沒有顯著增加，稅制不做結構性改革，退休體系的壓力將無法緩解。而到那時，這將不只是一個社會問題，而是經濟問題和公共財政問題。當越來越多澳洲人開始發現，過去習以為常的退休生活模式正在消失，新的現實壓力正在不斷積累，澳洲社會正在重新審視關於老年生活這件事的基本假設。退休不再是一種船到橋頭自然直的平穩階段，而是需要提前幾十年準備，同時還要不斷適應外部環境的變化。如果不能充分認識到這些趨勢，那麼未來的退休生活不僅不會像過去那樣安穩，反而會成為一些澳洲家庭最沉重的負擔。感謝你看到這裡，如果你有任何的觀點或者故事想要分享，歡迎在評論區留言。如果你還沒有訂閱我們，記得點讚訂閱，並且打開小鈴鐺哦。